扩大了一张，好好的啊！你平时特别爱吃香蕉，爱吃苹果，爱吃橘子，这回没有人跟你再抢了。这是我送给子栋的木薯，他不要，我给你梳梳头啊，一针儿的。这小白花是我送给阿丽的，她也不要，你带走吧。还有这个打火机是我送给小妮儿的，她也不要，我给你点着吧。连连呐，你可得知道我的心呐。干啥呢？啊啊！你干啥呢？我这不先给你过感恩节呢吗？看你这架势，这捎带脚清明节也给我过了吧？这是啊？你这是干啥呢？这又点火，又送花的，还摆着咱俩照片，你干啥呢？这收起！我哎呀，我这不送给他们礼物，他们不要吗？我就伤心了呗。要说你吧，你送人家东西，你主要是考虑自己的感受，嗯，别人的感受你就不要去管，对不对？你最享受的是什么阶段呢？嗯，是送给别人东西这个过程是你最享受，其他的你就不要管了嘛，好不好？不是，我送给他们东西，他们不要咋办呢？说了嘛，不要是别人的。